当旋龙车遇上炎龙飞机，超变合体暗龙王，经典再现，超级恐龙回归。欢迎来到玩具一班，这是已经二合体的暗龙王机甲，现在将它们分解为旋龙车与炎龙飞机形态吧。取下手中的武器，摘除护盾，调整手臂抬高。首先我们摘除腿部，由此处摘出2条腿。这是从暗龙王身上拆下来的2条腿啊！我们先将这2个部分合二为一，变为旋龙车。按下红色按钮，收起车轮，旋转背部旋龙车的尾翼，然后折叠，收起脚掌，放下车头。将这2个部分合二为一，旋龙车变形完成。暗龙王的上半身，我们先将翅膀上的2只利爪打开，然后折叠翅膀，展开翅膀，抬起手臂，对准卡扣，卡上，将龙头转至前方，2个白色部件向内收起，拆除武器，按下红色按钮发射武器，翻折武器部件。2件武器合二为一，这是炎龙飞机的尾部，炎龙飞机变形完成。超变合体暗龙王，超级恐龙超级无敌迷你特工队，这期视频就结束了。关注玩具一班，下期见，拜拜。